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科技秀。在夏天，想必很多人都有这样的烦恼：去市场上买的新鲜食物，在高温天气下很容易就变质了。对于家里有冰箱的小伙伴，肯定是不用担心变质问题。但是在农村，因为经济情况并没有那么好，很多家庭其实并没有冰箱去使用。今天小编就教大家做一个冰箱可以存储食材，能在几个小时内降温10度。首先准备2个土罐以及沙土和胶水壶，土罐要一个大一个小，将2个土罐的底部分别用橡皮泥堵住，然后往大的土罐中倒入沙土，将小的土罐让入大土罐中，最后再加水，就大功告成了。我们可以测试一下其降温的效果。经过了5个小时，我们可以看到温度从30度降低到了20度，足足降低了10度，利用的就是水蒸发吸热的原理。虽然这个自制冰箱制冷效果没有买的冰箱好，但是对于贫困的农村地区，这是个最经济实惠的，在炎热的夏天也能延长食材的新鲜度。动手能力强的小伙伴可以在家做一个，试一试效果怎么样。视频素材来源互联网，由科技兽剪辑制作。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赞、转发、收藏。我们下期再见。